这位曾参与杀害斯提凡的人，从见了耶稣的光以后便悔改向神，并开始四处传讲基督复活的福音。当时犹太人因嫉妒他的能力，便群起驳斥并毁谤他，指责他说，这人不就是在耶路撒冷残害基督徒的人吗？就逼迫赶他离开。保罗便盼巴拿巴跺下脚上的尘土离开，到外邦传福音。因经上记载说，基督乃是外邦人的光，更施行救恩直到地极。基督是唯一的真光，引导行走在黑暗中的灵魂，使他们得着复辟与救赎。他照亮迷途者的路，引导疲倦者归回温暖的家。他坚定疑惑者的信心，并且救他们脱离捆绑。Thank you.